好，这年头庆生不只是吃蛋糕，这个气势排场更是得做出来，尤其在演艺圈的艺人更是如此。您看到目前记者是位在台北市的街头，不过你看到我后头很特别哦，有一个相当大的看板，上头呢就是艺人修杰楷。修杰楷身穿白色衬衫，内搭浅蓝 T 恤，超大沙龙罩，上头写着 Happy Birthday。原来3月6号这天是修杰楷40岁的生日。被老公修杰楷紧紧搂着，贾静雯、方尚两人和后头广告墙的合照，感性发文。有人到了不惑之年，这位先生是很重要的支柱，我忙碌时就是靠他一打二带家人去旅行，还加码方尚老公快筛时的丑照。修杰楷也说，挥别三字头正式迈向大叔年纪，但大家很好奇这看板到底是谁做的。我不晓得，可能他有 sponsor 之类的，觉得可能也花了不少钱。应该算是吧，我猜，我都走那一侧，因为他应该是远远看比较会注意到的，刚好是在视线死角。修杰楷说这一切都要谢谢大叔团，仔细一看 tag 的账号几乎都是圈外好友会共同骑单车，其中身处演艺圈的就是杨佑宁和王柏杰，长行布条从5楼一路延伸到12楼，长径30公尺，宽达10公尺，光是制作费租估也要花5万到10万元。这个应该是广告，应该这是他花自己花的吧，应该不是吧？走路不太会看到吧，应该要开车比较远才会看到吧。询问该大楼管理员表示，实际张贴报价还得询问屋主，但确实因为位置醒目是广告的热门张贴处，想必好友们另类的庆生方式让修杰楷永生难忘。 TVBS 新闻主演向木君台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